曼谷的午后，我走进了这家隐匿在绿意中的咖啡馆，点一杯冰咖啡，一块轻盈的芝士蛋糕，时间就慢了下来。风吹过树梢，阳光透过玻璃洒在桌面，连空气都带着香气。面包是彩色的，师傅是安静的，我是幸福的。旅居的日子里，最让我着迷的是这些被温柔包裹的小瞬间。不赶路，不设闹钟，只和自己好好喝杯咖啡，